Hello， 这个是火车头造型的这个时钟哦，很可爱哦，复古造型。那整体外部这个是镀铬的，哦，金金这样子很漂亮。那使用3号电池1颗哦，它本身也有闹铃的功能哦，哈，来我们听一下它这个闹钟的声音哈。这个闹铃是电子式的哦，就哔哔哔的声音。 哦，哔哔哔的声音。哦，是摆饰品，也是时钟哦。喜欢直接下标，感谢您。